用家里的平底锅就能给小朋友安排上好吃的舒芙蕾蛋糕，颗颗弹弹，松软绵密不塌陷，小朋友真的超爱吃。碗中打入3颗鸡蛋，蛋清蛋黄分离，蛋清送去冷冻一会儿。3个蛋黄加入50克牛奶，搅拌均匀，筛入50克低筋面粉，搅拌至顺滑。蛋清滴入柠檬汁，加入30克细砂糖，开高速打发。出现纹理后，加入10克玉米淀粉，继续打发至提起有硬挺的直立小尖角。取1/3蛋白霜与蛋黄糊混合均匀，再倒回剩余蛋白霜中快速翻拌均匀，刮刀提起滴落，呈现堆叠状，倒入裱花袋中。平底锅开小火预热1分钟，挤入面糊，周围淋入少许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小火焖6分钟左右，全部翻个面。再淋入清水，小火焖5分钟左右，松软香甜的舒芙蕾蛋糕就搞定啦！是不是超简单？快去安排起来吧！